打散破网，整体推进力度不够。纪检监察机关呢，与政法机关存在工作开展不协同、脱节的问题。在组织建设方面，有的地方基层党组织软弱涣散，村两委换届连审，法官不严。在组织领导方面，有的地方专项斗争领导小组及办公室未能全面发挥职能作用，宣传发动不深入，效果差，存在形式主义问题。主持人，那么针对这些问题，黑龙江会采取什么样的整改措施呢？针对这些问题呢，黑龙江省委书记张庆伟就表示，要严格对表对标，结合不忘初心、牢记使命主题教育，坚决地扛起扫黑除恶专项斗争政治责任、主体责任。特别是省市县乡村五级书记要肩负起第一责任，坚持问题导向，完善整改方案，严格督导问责，坚持标本兼治，全力以赴做好督导的后半篇文章。